大家好啊，大家好，我们本期视频一起来赏析一首由唐代诗人杜甫所创作的《破船》这首诗。下面我先朗读一下这首诗的内容。破船，唐·杜甫。平生江海心，溯溪据扁舟。岂为清溪上，日傍柴门游。仓皇避乱兵，绵邈怀旧秋。邻人意已飞，野竹独啾啾。船舷不重扣，埋没已经秋。仰看西非异，下窥东逝流。故者或可决，新者亦易求。所悲数奔窜，白屋难久留。平生江海心，溯溪据扁舟。一生怀着遨游江海的归隐之志，往昔早已备好一叶轻舟。岂为清溪上，日傍柴门游。岂止在碧溪之畔，日日倚着柴门眺望远方。仓皇避乱兵，绵邈怀旧秋。仓皇躲避乱兵侵扰，遥远怀念故土山丘。邻人意已飞，野竹独啾啾。旧时邻里早已离散无踪，唯有野竹独自萧瑟摇曳。船舷不重扣，埋没已经秋。船身已无人，积极摆渡。破船埋没已经历数载春秋。仰看西非异，下窥东流逝。仰面见候鸟西飞迁徙，低头愧对东逝的江流。故者或可决，新者亦易求。旧物或可重新挖掘寻回，新的事物也容易置办。所悲数奔窜，白屋难久留。真正的悲哀是屡次的逃亡，贫贱之家难以长久停留。杜甫的这首《破船》呢，作于杜甫避乱漂泊时期。诗人以埋没秋水的破船治喻，前四句追忆昔日泛舟江湖的自在生活。仓皇四句急转直下，展现战乱中这种仓皇逃难、故园荒芜的境况。后八句呢，通过船舷不重扣的破败意象与自由飞翔的鸟、奔流不息的江水形成对照，结尾白屋难久留更深化了乱世百姓无处安居的悲怆。全诗呢，以质朴的语言勾勒出一幅战乱流民图。破船既是个人命运的写照，更是时代苦难的缩影。
从意象维度上来看啊，野竹独修修，以竹喻气节，暗示诗人坚守品格。东逝流既写江水，更暗指时光流逝。在结构上啊，今昔对比贯穿全篇。昔日日傍柴门游的闲适，与如今的仓皇避乱兵的狼狈形成张力。社会维度上啊，邻人亦已非，折射出战乱导致的人口流散，白屋难久留，道尽百姓流离失所的普遍困境。诗中的双层船啊，双层这个船喻尤为巧妙啊，实写破船的埋没，虚指呢人生的困顿，物我交融中达成艺术的升华啊。下面呢，我再朗读一下这首诗的内容。破船，唐，杜甫。平生江海心，溯溪巨扁舟。岂为清溪上，日傍柴门游。仓皇避乱兵，绵邈怀旧秋。邻人亦已非，野竹独修修。船舷不重扣，埋没已经秋。仰看西非异，下窥东逝流。故者或可决，心者亦求。所悲数奔窜，白屋难久留。好，我们本期视频内容啊，就是这些。非常感谢大家的观看，我们下期视频见，谢谢，再见。